红色、紫色、绿色，好多颜色穿插其中。这一艘艘的手工法船，都是由信义区6义里长女儿丁爱玲带领志工朋友们一起制作完成的。她希望透过这些手工法船，让亡者的心愿能够顺利完成。有时候也要看那些亡者的他们想要什么样的东西，然后也会用那种感应的方式去知道说哦，原来他们要的是什么，然后所以呈现的东西都会是不一样的。求学期间就喜欢手工艺的艾琳，因为长期受到忧郁症之苦，希望借由手作来让自己身心专注。适逢在地公庙裕民宫中元普渡，许多信众希望公庙能够制作法船来提供给亡者。艾琳率领6义里的志工，教导他们折纸、制作童子童女，让每一艘法船就像是一个艺术品一般。希望它尽量的不要有那个胶的那个东西，但是有时候还是会很难去避免，容易常常手去烫到。对，然后就手都是起水泡的。刚好新逢这个7月的普渡到了哈，那就是说，再让他重燃他以前10几年前的这个风光哈，让他有一点信心哦，所以我们今年才又开始做这个东西。里长丁和珍说，看着女儿长期生病，她也相当的心疼，希望借由庙宇的庇佑以及重心的转移，让女儿能够重拾自信心。也感谢志工们的加入，让制作法船的时间能够缩短，也让好兄弟们能够了却心愿。记者陈东华采访报道。